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每日副本里面啊，有一个是采集的副本，各位可以看到从第一个到第四个这一个香菇的紫色香菇，不是难受香菇，这个香菇里面可以采集这个药草，然后可以提升你的喝水的那种叫什么复活喝水的百分比，就是喝水效益的百分比，基本上我现在玩起来的话是这个意思。然后每天多多少少不太一样，像我现在缺黄色的，右边这边有黄色，各位看到右边上面地图下面这里黄色现在有一个，然后每天只能采20次，我已经采一次。它有时候当天蓝色很多，或者是当天黄色很多，这不太一定，所以如果没有采到也不用太刻意，就稍微挑一下。像我本来粉红色很少，结果我昨天全部粉红色都采到一大堆。然后这个地图是容易被人家乱砍的，这是可以开红的地方，啊，有一些人都开一开，赶快要关掉，还蛮好笑的。这个有人踩，你就没办法抢，它是以那个你按下去的瞬间判定，谁先按谁就先赢了。我看很多都90几级耶，真的是没办法跟他们比。不过游戏就是这样啊，不用去跟谁比，就跟你要去跟那些土豪哥比是比不完。那这是比较基础的介绍，所以可以分享给各位看这样子。那至于像是那种什么集体出去砍人的那种介绍，我可能这边就没办法，我可能是集体被砍的那一个。现在缺黄色跟蓝色，踩十次欸，还蛮快的。今天都没有蓝色，蓝色实在是被抢光光了，要绕啊，绕很久，这地图很小，就这样而已，然后大家在这边抢。最后一次，然后就点离开，然后离开之后呢，在主界面这里，我们回到主界面，就是这个左上这里有一个角色资讯，然后第四个有一个药水瓶，这里点进来呢，然后可以去提升你的喝水的那种效益的百分比，就是你提升之后，你喝水会比较有效。这个就是这样的功能而已。那后面有一些再来跟各位介绍，这个先到这边。